叶叶在哪里？太卡了，太卡了！来看一下叶叶在哪里。有没有看到叶叶？对啊，叶叶在树上啊。叶叶，起床喽！叶叶。对，我们的树上熊，叶叶在树上啊，看到没有？叶叶在那个刚刚好那个位置，树叶比较浓密一点的地方啊，刚刚好在那个位置睡觉。我们的树上熊，它其实可以爬更高一点的哈。之前我们的有些朋友坐缆车的时候，在树顶上看到一只熊猫，哇，他们惊喜的不要不要的哈。这应该是去年还是前年哈？去年好像是，他们就在树顶上看见了一只熊，哇，开心的。对，我们熊猫喜欢下这种毛毛细雨哈，但有些熊猫不太喜欢，就像我们的国庆啊，我们的亲亲、爱爱啊，他们就不太喜欢这个下毛毛雨的天气。龙仔还好，对，感觉坐缆车可以摸到我们的熊猫似的，是吧？对啊，如果它爬的有时候爬的比较高的情况下，真的就在我们缆车旁边经过。叶叶下来滚一下泥潭，叶叶不喜欢滚泥潭的。公主，请下树。公主，哎，刚才已经给我们动了一下。梅青刚刚已经看好了，看完了哈，看完了。梅青已经刚刚回到我们的一个展区里面睡觉了。夜不理梁，这个时间段，糟老头都不理了，何况阿良。这个时间段是最好睡觉的一天。这个时间段，你种一棵苹果树在下面，他也不理你哈。不要说没有苹果不理我。爷爷暂时不会下来哈，估计这种状况，他可以能睡到下午4、5点哈。树苗暂时不买回来先哈，等一下到我们春天吧，春季的时候我们再去买点树苗回来哈。放心放心，我们说的肯定会做的。倍镜不知道在哪里哈，我没看到倍镜。酷酷今天有小火车，酷酷有小火车。它刚好在这个树杈上面，我那一个位置的刚好树叶比较浓密哈，所以它这样遮风挡雨。对，爬得很高，它就喜欢爬在高高的树上面，这样会更加清凉一点。